今天来自韩国的重大新闻，还宣布了一名空缺约100天的总检察长候选人。总检察长办公室的候选人是与总统关系密切的特别检察官。由于法务部长官韩东勋和司法研修院士同班同学，检方能否发出与法务部不同的声音也令人担忧。总统办公室正在评估李元熙的检察长候选人作为调查和规划官员。众所周知，检察长李元熙与总统尹锡烈关系密切。2017年，朴槿惠前总统特别检察官组成立时，直接调查前总统朴槿惠。担任最高检察厅企划统筹部部长的李元熙检察长，在担任尹锡烈检察长期间，负责检察机关的主要计划工作。最高检察厅长幕僚被认为是检察长最亲近的助手。据了解，他与法务部长官韩东勋在司法研修院期间是密友。也有人担心，由于总统的助手兼任司法部长和检察长的角色，可能会侵犯检方的中立性。另一方面，有评价认为，检察长的人数减少，检方的领导权可能会动摇。也是因为比韩国总检察长候选人级别高的高级检察官可能会考虑辞职。韩国检方的一贯做法是，以前毕业于高级培训机构的棋师，如果上级低于培训机构的毕业年份，就会退休。与此同时，在检察厅内，李元熙检察官因能力出众而备受期待。总检察长李元熙在过去3个月担任代理社长，被评价为领导该组织没有不合理性的称职检察官。以下是与人民的力量前党魁性侵丑闻李俊熙相关的内容。涉嫌向人民力量前代表李俊熙提供性服务等娱乐活动的 ICAST 代表金承正称，2014年曾以100万韩元款待前代表李俊熙，以求赦免。时任 SK 集团会长的崔泰元。金正恩的法定代表人江信上律师表示，2014年8月，在警方第6次采访期间，他在首尔拘留所前会见了记者，并在2014年8月接待了约200万韩元。此前，金社长因涉嫌在2013年2次向前社长李氏提供性好处和各种娱乐活动而受到警方调查，目前他正被另案拘留。江律师表示，金代表2014年11月15日在警方调查中会见前代表李代表等6人时，花费了195万韩元吃饭，并在随后的酒会上与前代表李代表共饮了价值30万韩元的葡萄酒。做过金代表在同年11月和12月2次会见了前代表李，并表示他在伙食和礼物上花费了约420万韩元。江律师辩称，金会长当天对他恭敬的原因是为了让李俊熙主席赦免崔泰元会长。同时，他认为这很困难，因为前党领袖李俊时没有给出明确答复，但那年年底，他接到前党领袖李俊时的电话，说我们应该按照我们之前说的去做。到次年1月6日，我们就推动特赦进行了深入的讨论。SK 会长崔泰元因挪用公款罪被判处4年有期徒刑，2015年8月解放日出狱，有期徒刑2年7个月。江律师继续说，金在2014年6月7日应前党首李俊熙的要求，向前党魁李俊熙介绍了一名女歌手。江律师表示，他已对李某提起禁止拒绝娱乐诉讼，并表示如果前党魁李俊时继续否认事实，他将采取一切民事措施，包括赔偿损失和赡养费。索赔。与朝鲜、中国和日本有关的新闻。朴正外相17日在接受东亚日报采访时表示，如果朝鲜进行第7次核试验等重大挑衅，首先将参与生产和开发大规模毁灭性武器的个人和公司指定为额外独立制裁的对象。我们还将审查网络、海事和出口管制领域的制裁。美国国务院17日还表示，除非朝鲜改变其根本做法和行为，否则制裁将继续存在。不过，朴部长表示，他将朝鲜对第7次核试验的克制视为无核化诚意的起点。如果朝鲜在一段时间内不进行挑衅，他将与包括美国在内的有关国家进行磋商。
以免除对朝鲜的现有制裁。该计划是积极讨论朝鲜半岛资源食品交换项目免于对朝制裁。朴部长认为，中国不能部署额外的萨德，不能参与美国的导弹防御系统，不能与美国、韩国和日本组成三边军事同盟，也不能限制该系统的运作。部署了萨德，他说，认为中国的总体立场是这样的没关系。在9日举行的韩中外长会议上，还称中方表达了文在寅前政府在萨德3等问题上的立场。如果发生核试验等重大挑衅，韩国政府将指定参与生产和开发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个人和公司作为额外独立制裁的目标。此外，可以在网络、海事和出口控制领域考虑制裁。此外，包括通过新的安理会制裁朝鲜决议，我们将与美国、日本等有关国家和国际社会合作，实现强有力的统一应对。随着近期朝鲜核导弹威胁以及东北亚的区局势不稳的加剧，韩美日在安全领域合作的重要性与日俱增。因此，三国之间需要开展务实有效的安全合作。Somi 问题的立场是，有必要与韩日之间的其他悬而未决的问题一起寻求全面的解决方案。这是与半地下住房相关的新闻，与居住在半地下的公民因80年来首次发生的大洪水而死亡有关。国土交通省表示，完全支持首尔市政府宣布不会允许所有半地下房屋的公告。首尔市政府宣布将与政府协商修改相关法律，因为地方政府已经有权禁止自行建造半地下房屋。在国土交通省内部，也有人怀疑首尔市政府正在谈论修改法律，以将责任推给中央政府。国土交通省有关负责人表示，已开始审议有关半地下建筑许可的建筑法修订。首尔市政府宣布将与政府协商，完全禁止半地下室用于住宅用途。现行的建筑法规定，在经常淹水区的地下室，经当的政府建委审议后，不得建设。该规定由首尔市政府于2012年向国土交通省提出。首尔市政府更进一步提议修改法律，以完全禁止建造半地下房屋。内政部的想法不同。国土交通省的一位官员表示，这是一个审查首尔市行使否决权的问题。根据现行法律，该否决权由法律保障，与建筑法的修订分开。根据建筑法，只有现行规定，市级可以拒绝在易发生洪水或洪水的区建造半地下房屋。然而，自2012年修订建筑规范以来，首尔又建造了4万套半地下室房屋。最近发生灾害的区也被指定为易受洪水影响的区。也有观点认为，即使修改法律，实际效果也未必很大，可能只是一场表演式的立法。国土交通省的一位官员说，现在正在建造的大多数新房都在1楼有一个停车场，并在其上建造了一个居住空间的飞行员结构，因此首尔市的新政策完全禁止半地下室是无效的。国土交通省表示，首尔将重点放在扩大公共租赁住房或支持因住房负担而住在半地下室的住房弱势群体的搬迁费用方面更为有效成本，而不是坚持禁止在半地下室新建建筑。这是关于修改房产公司宪法第80条以保护韩国民主党免受腐败立法者侵害的新闻。17日，民主党紧急应变委员会决定不修改党章第80条，这引发了李在明的访谈使用争议。李在明目前因多项罪名被检方和警方调查的腐败。这是为了维持现行的党章，该党章暂停了被控腐败的官员的职务。然而，有人指出，这是一种防弹的伎俩，其中清理在明规通过将判断政治抱负的主体转移到党委而不是外部组织来获利。民主党发言人在会后立即表示，委员会决定保留党章第80条。前一天，全国党筹备委员会表决通过了一项修正案，将暂缓执行的时间由目前的刑事起诉改为下级一审法院判处有期徒刑以上无期徒刑的时间，但在年内被推翻。一天
然而，应急委员会选择了通过修改第80条救济程序的天数来做出妥协。目前规定，经独立组织伦理法庭决议认定存在政治压迫等不合理理由的，可以取消或暂停纪律处分。与半数以上党外人组成的伦理法官相比，党委难免对党内现状敏感。修改后的党章将由党务委员会决议定稿。以下是一些经济新闻。三星电子已决定在龙仁市暨新园区建设半导体研发中心，同时正在考虑李在镕副会长参加19日举行的奠基仪式。三星电子副会长李在镕回归后，个人投资者预计股价将出现波动。据业内人士19日透露，李副会长预计将出席研发综合体的奠基仪式，这是继解放日特别彩票后的首次正式活动。三星电子自2014年在京畿道华城成立 Device Solution Research 以来，时隔8年首次在韩国设立研发中心。如果李在镕副会长出席活动，他将通过强调人才和技术的经营理念，在半导体行业充满不确定性的情况下确保超级差距，传递有关回归经营的信息。此外，直接参观半导体工厂的生产线并与员工交流的可能性很大。副会长李在镕出席研发综合体的奠基仪式，被解读为强化其专注于技术的意愿，并再次强调确保超差距技术的举措。6月18日，李在镕副委员长从欧洲出差归来，强调了保障技术的重要性，表示1是技术，2是技术，3是技术。庆熙大学核工程教授黄柱浩被任命为韩国水力核电首任总裁，尹锡烈政府首任总裁，宣布该国将建设核能发电强国。据政府和核工业18日消息，政府于同日在事业单位指导委员会选定黄教授为单秀社长候选人后，发函要求启动任命程序。据此， KHNP 将在19日的临时股东大会上提议任命新总裁。之后，由拥有任命权的总统在获得产业通商资源部长官推荐后批准。首尔国立大学核工程系黄柱浩教授是韩国最优秀的乏核燃料专家，曾担任韩国原子能控制研究所会长、韩国原子能协会会长、KHNP 和安全咨询委员会主席。黄教授一直在主张核电的必要性，在文在寅政府倡导无核核电的文在寅政府领导下，来自全国29所大学的230名能源教授发表了反对核无核化的声明。政府已经提出了解决公寓楼之间的噪音问题的措施。首先，决定支持安装降噪电时的利息费用，最高可达300万韩元。国土交通大臣在首尔的出租屋召开了楼层间噪声相关会议，宣布了改善公寓楼层间噪声的计划，对低收入阶层提供无息支持，对有中产阶层子女的家庭，以1%的低利率提供电子安装费最高300万韩元的利息。国土交通省最近进行的一项调查中，49%的人表示，如果政府在安装地板间隔音垫时补贴利息，49%的人表示会使用它。他解释说，他计划准备财政产品提供适当的支持。据了解，在84平方米的专属面积基础上，安装在走廊、客厅、房间的降噪垫将耗资约300万韩元。此外，政府决定强制要求500户以上的公寓小区安装楼层间噪声管理委员会。目前，如果因为楼层间的噪音而引起邻居之间的纠纷，房管组负责人会介入并建议停止噪音，但实际上没有用。因此，决定成立有居民是代表和管理办公室负责人参与的自治居民组织，在发生纠纷时自愿解决纠纷。此外，为从施工阶段阻断楼层间噪声的产生，加强对施工企业的监管，扩大激励措施，决定对事后检查结果优秀的企业，最高可减免30%的售后保证费，如果额外保证楼板厚度，则允许附加施工成本预售价格。
公寓楼建成后，公寓小区的业主必须进行性能测试，检查楼面冲击隔音性能，并在获得批准使用前提交检验机构。地板冲击隔音性能不达标的，检验机构可以建议补件或者向经营者赔偿损失。此外，决定放宽建筑标准，以便建筑公司能够以传播较少噪音的方式进行施工。目前，大多数公寓楼都是采用墙式结构建造的，将噪音和震动传递到较低的楼层。大宇造船海洋工程 DSME 与印度尼西亚签订了潜艇出口合同，但3年多未收到，其中数百亿韩元因提前购买主要零部件而浪费了。我不知道这是怎么发生的，但如果印度尼西亚只是改变主意，政府似乎并没有落后。2年后，大宇造船与印尼政府签订合同，建造价值 1.3 万亿韩元的第2艘潜艇。但是，确认即使过了3年，也没有收到合同。尽管如此，大宇造船还是与德国西门子签订了重要零部件采购合同，并支付了78亿韩元的首付款。他们从印尼政府订购了零件，却没有收到首付。最终，大宇造船在去年底将近700亿韩元视为意外损失津贴。有人指出，该公司作为一个不合理的首发者，有损失700亿韩元的危险。大宇造船解释说，当时与印尼政府签订合同的可能性很高，为了满足交货时间表，提前订购是不可避免的。大股东韩国产业银行表示没有特殊立场，并表示合同仍在进行中。当时批准潜艇业务合同的负责人是现在的大宇造船社长朴斗善社长。据海特真漏和警方称，从当天下午起，1000多名左倾集团韩国总工会成员非法占据首尔海特真漏总部和永同大路前的3个车道。当天，众所周知，对市民的交通损失严重。此外，他们因占领印度河在街上吸烟而受到公民的不满，也没有受到公民的欢迎。事实上，拥有个体工商户登记证的个体经营者利益集团左联货运的工会成员于6月初开始罢工，要求提高运费。他们在利川和青州的公司烧酒生产基地前非法停放卡车和其他车辆，占领道路，并开始抗议。反对县政府的警察组织根本不打击他们的非法示威，而是保护他们，被批评不这样做。据韩国不动产厅18日进行的每周公寓价格趋势调查显示，截至本周首尔的公寓价格下跌 0.09%， 跌幅比上周更大。卢园区、道峰区、恩平斜线城北区和西大门区的跌幅最大。特别是瑞草区自2月第3周以来6个月来首次下跌，首尔全市25个区的公寓价格均出现下跌。根据房地产局的数据，自2019年2月的第1周以来，首尔的公寓价格在3年零6个月内首次出现每周下跌。从下个月1日起，您可以在一部智能手机上使用2个号码。移动通信行业正在关注市场将如何随着eSIM 的商业化而变化。根据 LGU 家的说法，eSIM 的工作原理与 USIM 相同。相同之处在于它是一个用户识别模块，可以存储用户信息、通话记录、联系信息和短信。虽然 SIM 卡是一种将其放入和取出智能手机的方法，但eSIM 卡是内置在手机本身中的。更换手机时，还必须物理更换 SIM。然而，eSIM 只需要在他们的新智能手机上下载配置文件。eSIM 甚至不必在每次更换运营商时重新购买芯片。您只需支付2750韩元即可下载个人资料。这是购买现有7700韩元 SIM 卡成本的1/3。SIM 包含一个带有用户信息的配置文件。最多包括2个电子模拟人声。由于向一个移动电话终端分配了最多2个终端识别号，因此可以使用 SIM 和eSIM 使用2个号码。移动通信行业观察到，eSIM 的推出开启了一手机2号的时代。它可以单独用于商业和个人用途。
这是与其他社交剧的出口有关的消息。首尔市政府决定向照顾未满36个月的孙辈的祖父母提供每月30万韩元的津贴，2人组45万韩元，3人组60万韩元。首尔市市长18日在市政府简报室举行新闻发布会，宣布了爸爸妈妈幸福计划。这是首尔首个关注照顾者幸福的综合计划，包括9岁以下儿童的父母。到2026年的5年内，仅预算一项就将达到14.7万亿韩元。如果父母将孩子留给4级以内的亲戚，则每个孩子每月可获得30万韩元的津贴。从明年的16000人开始，到2026年将有49000人获得支持。最多可以用现金支付1年，但前提是您每月照顾孩子的时间超过40小时。仅在儿童家庭有629万韩元的情况下提供支持，基于3人家庭收入低于标准中位数的150%。在这种情况下，收入是基于健康保险费共付额计算的，不仅考虑了月薪，还考虑了资产。这引起了人们的担忧，即祖父母可能会注册为照顾他们的祖父母，而没有实际照顾孩子并获得津贴。首尔相关人士表示，为了防止非法供需，他们计划提前收到活动计划和书面确认并完成相关培训，同时也在讨论合作看护期间现场监控的方法。宇当的自治区如果发现非法收据，也正在考虑全额退还并剥夺收款人的收款权。如果您使用私人护理人员而不是亲属，则可以在与城市合作的私人服务机构使用的代金券支付相同的金额。韩国铁路公司 KORAIL 18日宣布，由于16日以来举行的中秋票预订165万个座位中的79万9千个售出，整体预订率为 48.4%。中秋假期游客最多的一天是下个月9日。当天的下城航班预订率最高，达到 83.4%。但是 KORAIL 必须在21日午夜之前支付这次购买的车票。逾期未付款的车票将被自动取消，火车票将分配给等待预订的申请人。尤其是16日电话订票的老年人和残疾人，必须到站窗口当场缴费，21日前领取实体车票。剩余座位可从18日下午3点起在移动应用程序 KORAIL Talk、KORAIL 网站或全国的火车站和自动售货机处照常购买。12日上映的 Netflix 原创韩剧《模特家族》开篇就展现了主人公的家庭是多么的不模范。大学兼职讲师东河支付年幼儿子的心脏手术费用作为贿赂成为教授。一个背负着各种债务的家庭被逼到了破产的边缘。他的妻子恩珠厌倦了不照顾家庭的丈夫，要求离婚。中学女儿跌倒了一条坏路，表面上看是一个丈夫和一个直率的妻子打造的模范家庭，但实际上，它是一个岌岌可危、濒临崩溃的家庭。导演《模范家庭》的金正宇导演在最近的视频采访中表示，他想通过一个现实的寓言来展示这些家庭的问题，并表示如果家庭的实际面貌被评价为模范家庭，从外面看不是，就会出现家庭之间缺乏沟通的问题。说，这部由10集组成的电视剧从第1集开始就将东河推入了最糟糕的境地。另一辆车与东河的车相撞，东河在安静的道路上绝望地挣扎着。有问题的汽车包含2具尸体和大量金钱。东哈在急需保护家人的情况下拿走了所有的钱。这笔钱将东河和他的家人推向了更深的深渊。有问题的钱是毒品组织的黑钱。东河一家因追捕贩毒团伙2把手光哲而被勒死。金导演将主要角色推向极端情况，但英乐使用乡村风格的抒情英乐。这是他与现有的通过英乐加剧焦虑的韩国犯罪惊悚片不同的一点。金导演表示，他不希望英乐优先于演员的表演，也不希望观众感受到某些情绪。仿佛置身事外的平静英乐，让观众更加沉浸在人物和心理之中。
尽管犯罪团伙在剧中扮演了重要角色，但同样值得注意的是，他们的描绘不佳。金主任说，如果你只关注帮派的外表，你只会看到帮派，而不会看到人。他说，我想专注于人的故事。演员郑宇是第一个导致第10集紧张的人。他通过表现出由于极度焦虑和压力而颤抖的面部肌肉，完美的消化了悬崖上的东哈。在最近的一次视频采访中，他表示自己全心全意地投入到演戏中，让观众感受到故事的真实性。美国 CNN 广播评价称，韩国的国防工业已经达到了大联盟的水平。据报道，尹锡烈总统在就职第100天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表示，他将使韩国成为继美国、俄罗斯和法国之后的世界第4大国防工业出口国。17日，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介绍了韩国最近的武器订单，作为评估韩国国防工业大联盟的依据。例如，向波兰出口了48架改进的韩国 FA-50轻型攻击机、980辆 K2 坦克和648门 K9 自行火炮，以及向澳大利亚出口了价值1万亿韩元的合同，其中包括30架 K9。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称，韩国去年底武器出口额达5.66亿美元，位居世界第10位，与波兰和澳大利亚的武器合同将所谓的韩国国防工业推向了国防大联盟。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将韩国武器的价格斜线性能竞争力作为取得这种成就的秘诀。韩国的军事装备被评价为比美国制造的更便宜、更强大，并且由于这些特点，订单表现正在增加。感谢您今天的收看，请喜欢和订阅。